这节课呢，咱们说一下这个抓包工具，Fiddler。Fiddler 呢是在我们做接口测试的过程中，就是说特别常用的一款工具，特别常用的一款工具。虽然这款工具呢虽然这款工具的这个本身不大，然后呢包括功能呢，但是它的功能呢就是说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就是它呢功能呢还是特别齐全。那么在这里面问大家一个问题啊，这种常识性的东西，抓包这个包是什么包？什么呀？数据包。简单点说就是数据包。大家呢在之前呢咱们在学这个网络基础的时候应该说过，对吧？数据呢才从这个应用层，尤其是我们说的现行的这个网络体系结构都是 TCP/IP 的嘛，对吧？从应用层到传输层，到网络互联层，再到最后网络接口层，对吧？数据呢在传递的过程中会每一次呢都会对这个数据进行封装，对吧？封装完了之后呢，它就变成了一个一个的数据包，对吧？那么在后来呢，再往后，从这个我们的这个具体的数据包，然后传到这个计算机的这个接口，这个硬件的这个数据网络接口层的时候，那么它可能就以其他的形式和方式呢去进行传递了。那到最后，我们的这个软件系统计算机软件硬件结合起来的时候，会把这些数据呢再从其他形式转换成我们相应的这个什么呀网络形式，是吧？数据形式，对吧？只不过呢在转换的过程中，就要用到我们之前呢学过的另外一个原理，就是什么呀？数据呢在发送的过程中是什么的一个封装的过程吧？在接收的过程中就是解封装吧，叫一层一层的去解。那最后解到是哪一个应用程序，哪一个通信协议的时候，就用这个层的信息呢对它进行解读，然后这个软件才能识别它。这能理解吧？所以呢，抓包工具说实话啊，跟很多这个接口测试的工具呢都有就是相似类似的功能。但是 Fiddler 呢，在其中呢表现的是最为突出的一个然后呢这块呢也是咱们这个做这个测试的过程中就是必学必会的一类软件说实话呢，抓包工具有很多形式也多种多样最常用的抓包工具，对于开发人员来说最常用的抓包工具呢，说实话就是什么呢？就是浏览器。我这么说大家能理解吧？为什么这么去说呢？因为我们呢打开一个网页的页面，大家还记得我们用这个谷歌浏览器吧？谷歌浏览器你打开页面，页面中所有的数据、所有的内容，你所做过的任何一个操作，是不是在浏览器的这个就是工作开发者模式里面，是不是都能看得到呀？所以呢，它就是用来这个什么呀？它就是抓包。但是呢，在这个过程中呢，就是说浏览器呢也有它的一个局限性。那所以呢，咱们可以呢，就是说通过其他的软件呢，去把这部分就是说缺陷有不足的地方呢给补全了。下面呢，咱们说一下在这块呢主要的一个Fiddler 在学习的过程中主要的几点内容第一个呢，就简件安装，这个呢这个比较简单一些。然后呢，尤其安装这个软件呢，也就是7、8兆那么大，特别小。但是它的这个功能还是比较齐全的。第二个呢，就是说Fiddler 呢既然是一款这个抓包工具，那么它要抓取从客户端浏览器到服务器端服务器的这个响应，所有的数据呢它都要进行这个分析和解释的话，所以这个里边呢就是说要设置这个什么呀代理服务器，大家听说过吧？包括呢这个东西呢在我们学这个Load Runner 的时候也跟大家说过，对吧？你本身呢你不具备这项功能，那你要想拦截住所有的数据，那你就得有一个什么呀代理就得有一个代理，你不能是什么呀直销的方式，对吧？你得用这个什么呀代理商的这种模式所以呢设置代理。第三个的话呢Fiddler 的这个过滤绘画的功能这项功能呢是 Fiddler 在使用的过程中最经常被使用到的一项功能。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呢在实际测试的时候，一会儿呢会给大家去演示。那么在用的过程中呢，Fiddler 呢它能抓取到很多软件的这个
很多很多的这个网页的数据，但是你抓取的这些数据呢，很多时候都不是你自己亲自什么呀想要的，所以呢这时候就会有一个问题我不想要的东西，我不想看到，我不愿意看到，这时候呢就用到这个什么呀过滤，这能理解吧？你比如说一会儿呢装完了这个软件运行的时候，大家就知道了啊。第四个呢就是说介绍一些Fiddler其他的这个常用的功能，在测试或者说在这个使用的时候呢一些这个突出的地方。好，那下面呢先看一下这个Fiddler的简介和安装。那这个里边呢会从以下几个方面呢去说明然后呢简单的介绍一下它的主要功能，然后呢它的工作原理，然后呢它的这个主要的这个工作界面的一个介绍，就是说我们这个用这个Fiddler的时候最常用的几个界面。首先呢说一下它的这个基本功能就是说Fiddler呢它是特别好用的一个 Web 调试工具，就是非常好，尤其呢是它在以前的时候就挺有名的，现在呢变得更有名了，因为呢它的功能呢变得强大了，因为它的功能变强大了，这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它能够记录下来所有的客户端和服务器之间 HTTP 请求和 HTTPS 请求在这里面呢这也是它比较特殊的一点。说实话这个 Jmeter 都没有这个什么呀 Jmeter 呢在这个做这个接口测试的时候，如果它没有这个没有安装这个一些许可证书的话，它都不能监控这个什么呀 HTTPS 它不能。但是呢这个 Fiddler 它两个都可以。第三个呢就是说允许我们呢对所有经过接口的数据呢进行监视，就经过这个代理的这个所有数据进行监视，然后呢可以设置断点。大家知道什么是断点吗？应该在 QTP 里面讲过吧？调试脚本调试里面呢有断点。那什么是断点呢？一会儿呢咱们再去说再去具体学习。然后呢最后一个呢就是可以修改输入输出的这个数据，也就类似于呢相当于就是你可以呢对这个数据呢做这个什么呀做一些验证你比如说我输入正确的数据它会怎么样，输入错误的数据会怎么样甚至呢可以呢在这个测试的过程中就是说类似于这个什么呀，类似于这个检查点的功效类似于检查点的功效这个呢简单的说一下，因为它呢说实话用的并不是特别多这个功能用的不是特别多，但是也会被用到然后呢下面呢说一下这个Fiddler的下载和安装那么这个软件呢就是下载地址就是这是一个开放的一个网址。那么这个公司呢它开发的软件呢还是比较多的它开发的软件比较多。然后呢Fiddler呢说实话它是一款免费使用的软件它是为数不多的这个官方正版的免费使用软件然后呢下面这个呢是Fiddler的这个安装的这个过程它呢本身工具比较简单，然后安装的时候呢也比较简单。下面的话呢就是给大家说一下它的一个安装过程吧打开这个就是刚才让你们下的这个软件Fiddler Setup， 它的大小呢大概是就是有6兆只有6兆，所以呢还是比较这个简单的。然后呢双击运行那直接呢这个软件呢就可以呢开始安装。大家看到它的这个安装界面了吧就是安装许可证。那在这里边呢只能点这个什么呀同意同意人家的许可。点完之后呢就是说这个软件呢将会在以下的位置被安装就是说安装的目录安装目录。它的占地儿呢就是你装完之后它才占地儿14兆吧这是我们应该是学习以来遇到过的最小的一个工具了吧好，直接呢点击安装就是我这儿啥也不选了错过了。然后因为它内容比较少所以呢这个安装的过程中呢还是比较轻松和简单的。在这个过程中呢它可能需要自己呢在系统中做一些设置，所以呢就是说如果你在安装的时候被提示这个杀毒软件做提示要不要允许运行，你直接点击这个什么呀允许就行
这是它装完之后呢，会自己打开它的这个下载网址，它的这个运行的这个过程的这个页面，这个就不用管它了。然后呢，直接在这个它的这个运行页面里边呢，点击这个什么呀？大家看到这句话了吧？就是说已经完成了嘛，对吧？然后点击 close 就行。好，然后下面的话呢，就在我们的就一般情况下它是不会直接在这个 Windows 这个界面上的然后呢，一般的话呢，都需要在这个开始菜单里边找一个叫做 Fiddler 4，看到吧？Fiddler 4。那么除了 Fiddler 4之外呢，这个就是说 Fiddler 呢，它还有就是说另外一个就是比较强大的功能吧，在里边呢可以写一些脚本和函数，但是这个里边呢需要这个你去了解这个 Fiddler 它的一些常用的一些函数，还有这个内容以及它的功效这个不过这个过程中呢，咱们也会讲解一个比较常用的一个技巧好，下面呢打开它的这个界面。它的界面呢还是比较这个清爽的一个界面打开了吧？应该你们的比我的快一些啊。那么打开之后呢，它一般呢都会默认先去请求一下自己的这个官方网站，它去先请求一下官方网站，然后是否需要更新。那在这个里边呢，它会提示一个这个配置信息，在这块呢我们可以不用管它，可以不用管它，直接点这个什么呀？点否就行，直接点否就行。然后呢，在这个过程中如果说我们打开网页了，大家下面呢就看一下它的一个工作过程比如说我们打开一个网页，比如说呢我们输入百度，好，大家能看到吧？它呢直接呢就会把我们在输入百度的这个过程中，凡是经过了这个计算机的，其实刚才大家看到了，刚才是不是有一个黑页面的一个黑页面，是不是闪过了一下吧？那个黑页面呢，其实就是这个其实就是 Fiddler 它进行这个服务器代理设置的一个过程就在以前呢是需要这个手工进行设置的，现在呢就是它自己呢完全呢就是说自动就设置。那比如在这块的话呢，我们做个说明比如说我输入先锋，然后呢百度一下，大家看就是经过了服务器的所有，经过了这个代理服务器的所有的内容那再比如说我们再点击一个，是不是挺多的？就特别多特别多。所以在这个过程中，一会儿呢我们就要特别强调的一个功能，就是它的这个什么呀过滤功能为啥呢？因为凡是我们呢不管呢是用了这个软件的什么功能，你会发现呢现在我们是在请求它的官网吧，它的官网的信息也会被显示出来。我刚才呢点击的是这个千锋教育的咱们这个学校的这个官网，那么它也会被显示出来比如说我们随便点击一个，大家看是不是呀？所以在这里边呢，就是说，如果你打开很多个网页的话，凡是经过这个服务器的凡是经过我们计算机的，所有的数据信息都会被记录下来。那是不是这些全都是我们测试必须要的呢？是不是我们都是要去进行阅读和分析的呢吗？其实不是，对吧？我们只需要分析其中的一部分。所以呢，这个工具是好所以这个工具是好，能够把你接触到的，就是说经过这个网页的，经过这个数据计算机的所有数据全都被拦截下来就是做的一个记录和分析。但是呢，这些数据呢，说实话呢，其实并不是我们这个测试员所需要的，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做这个什么呀？数据的过滤。好，关于这块呢，咱们先说到这么多大家呢先休息。